集里呢，师父告诉我们说，宗教呢可以带给人信心和安宁的感觉，使我们在宗教里面得到心灵的寄托。同时呢，宗教对人类文化的启蒙和人心的安定呢，都有相当大的作用。那可是师父也提到，在中国社会里面有一些人是不信宗教的，为什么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师父。师父您好。师父您好。是。各位好。有这么一句话说是，宗教是哲学之母啊，师父能不能把这句话稍微给我们做一个阐释说明？宗教主要是在给人家一些信仰的寄托与安慰，说明这个自然现象和人生的现象是怎么来的，是什么原因，为什么发生这样子的原因。但是呢，它不一定要有逻辑，它可以好像让人家那个理解这是一回事，好像也说言之成理。言之成理，比如说风为什么会刮风啊？你不要问了，因为是有神在那边管风嘛，就风有风神嘛。这两天下雨为什么下这么大？这是雨神啊。或者是呢，这一切的一切只有唯一的一个大神呢，在那地方管着的。我们人没有这个权利要问，我们人就要好好的这个安居乐业，好好的呀守本分，好好的呀服侍神，祈祷神，那神就保护我们，就让我们风调雨顺，就这样子了。但是呢，为什么又变成哲学？对，哲学的这个是一门学问了，变成一种思考的思考，就是这宇宙的道理是什么？就像是从神演化成为宇宙的道理，还有从神演化成为人的一个事实。那么人生就有这个人生观，宇宙有宇宙观，这就是说一种想法，一种观念，能够说的这个一套道理来，说自成一套道理。这个里讲道理的时候呢，就不一定要有请神进去了，有时还是要有神的。有的呢就把最高的理念叫做神，因为到最后没有办法解释，没有办法说明，还是啊交给神去管。那这个哲学家有哲学家的神呢，哲学家的神跟一般宗教徒所信的神有点不大一样。是。所以说呢，这个有连带的关系。不过呢，他这个通过信仰以后呢，渐渐产生了观念的一种理论的思辨的逻辑的这种思考方式，这种学问出现之后呢，那就叫做哲学。那西方有西方的哲学，比如说希腊的哲学，希腊哲学以后西方有这个天主教的哲学。那到中古时代除了这个天主教的哲学之外就没有哲学。那到了近代呢，近代有许多许多的哲学出现，这已经脱离宗教，那它就跟这个科学结合在一起去了。现在的哲学多半要跟科学结合，那科学没有办法解决的问题就去找哲学，那这样子。还有哲学没办法处理的问题又交给宗教去，那最后没有办法，那是这个还是要交给宗 教。所以说算是宗教呢是哲学之母。那在我们东方来讲，东方的哲学之中，比如说这个有道家哲学，是有儒家哲学，那有佛教的哲学。那道家的哲学是不是就是宗教呢？道家哲学是宗教，但是呢可以说它是已经呢跟宗教不一定有连带关系。比如说老子是讲道，对，那这个就是纯哲学的东西了。纯哲学的东西跟宗教
有没有一定的关系？好像也有，比如说一生二，啊，嗯，二生三，三生万物，这样子的一种这个演变的啊，那一是什么东西？那通常说是一就是个宇宙，啊，一个这个无限的一个大的宇宙。那宇宙又是什么东西？那可能就推想到，在又是神出现的。那庄子里边呢，又讲到人可以羽化登仙，还有粒子啊，里边呢又讲到人那个逆风而行的。那么像这种就是变成宗教的经验，以及宗教的这个信仰也会出现。但儒家的哲学里头，最高的是从易经、书经。书经这个是主要是讲祭祀，易经主要讲阴阳八卦啊。那阴阳为什么讲阴阳？讲乾坤，讲阴阳。那这个最早开始还是啊，有跟宗教有关系。所以说呢，在中国的古宗教里边也有上帝，上帝这个名字啊，上天、上帝、上苍，那都是一个抽象的一个不可知的一个名字。那这个名字是什么东西？是宗教啊，这个源头就是这个样子啊。那中国的皇帝称为天子，那皇帝是人生的，是为什么天子呢？他的意思是说是天命，天命，这个人呢应该当皇帝，所以这个人就是代表天的儿子。他虽然是人生的，但是呢，他是以赋予天的使命啊，来统御、来照顾这个世界的。那这个又是什么呢？又是宗教哎，宗教跟中国的儒家呢也有一点关系，道家也有关系。但是中国人呢？慢慢的就不相信宗教。是啊，谢谢师父开示。那从师父的开示里，我们可以知道中国文化其实跟宗教有相当的渊源和关联。那么为什么中国社会里面有很大一部分的人不相信宗教呢？让我们在下一集里面继续来听师父的开示。我们都知道人类社会的文字啦、艺术啦，包括这个音乐啊、舞蹈啊、雕刻啊、绘画，一开始都是跟宗教有关联性的。那师父在上一集也告诉我们说，其实中国文化跟宗教呢也有相当的渊源和关联。但是很遗憾的，在我们社会里面有很大一部分的人并不信仰宗教，这是为什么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师父。师父您好。孙小姐好，大家好。是师父啊，您在前一阵子有篇文章提到，就是说中国的知识分子跟宗教里面，就说好像中国的知识分子啊对宗教好像是比较排斥。所以我不晓得您在前几集里面提到，就是说中国人比较不相信仰宗教，是不是特别指知识分子呢？是这样子，这个民间呢多多少都会信啊，承认不承认是有没有什么宗教，这个是属于什么宗教，什么宗教也许不讲了，但是至少他们相信祖先了，对祖先的崇拜，以及呢对于土地神的崇拜啊，以及呢对于各种各样的一种神灵的、神明的这种存在，以及鬼啊这种想法或观念，头脑里都会有。对，但是呢，读书的知识分子就比较这个不容易来接受宗教的信仰了。这个呢也有时段性的啊。那么中国最早开始的这有宗教色彩比较浓厚的呢是墨子啊，对，宗教信仰宗教色彩比较浓厚。那诸子百家之中啊，特别是儒家，孔子提倡啊，讲这个不知生，未知生言之死啊，对，
还有呢敬鬼神而远之啊，那这样子呢就让大家觉得就是人呢以人啊人本以人的立场为啊这个最重要。但是呢孔子有一点好处，就是没有否定鬼神，他要敬鬼神的，敬鬼神不运用鬼神，是这个是啊孔子的一种啊这个角度。所以他好像也说知之为知之，不知为不知，对，所以不知的东西就他是因为鬼神就是存而不论，说他有可以说有。那么在中国呢也相信祭典的，这比如说皇帝啊要祭天，是要祭地，那普通的百姓呢要祭祖先，这样子啊。那这个还是相信，总是有一个宗教的一个信仰还是有的。可是呢对宗教的行为的里边呢相信说明啊，就是过去式啊未来式啊不相信。还有呢说是神一定会对我们帮助到什么程度，他们也不会相信。那么还有呢道家的哲学，道家的哲学也是啊它是自然主义，它并不一定要相信有一个什么神的，就是像老子哲学非常清楚看到里头并没有这种信神的一种思想在里头的。那道教是宗教了，可是呢道教是一种隐遁的思想啊非常浓厚，然后呢道教跟民间的一种这方术啊结合在一起呢那就变成了跟知识分子知识层次的人呢、又各个不入啊。嗯，知识分子的人都是一讲的是大学，讲的大道理，嗯，这个如何的修身齐家持治国平天下，什么怪力乱神呢、对子不语怪力乱神、那就是看这个风水啦，还有呢请神啦，这个或者是呢妖鬼啦，像这种这个风俗呢在民间还是有，可是呢在这个在这个读书人的一个层次里边呢是排斥的，那么这个都是迷信了、而且都不是健康的东西了、所以儒家的这个中国儒家色彩非常强烈的、或者是呢道家思想相当有修养的人，那多半都不会接受宗教的不记错没有兴趣。嗯哼，甚至他们是不是常把宗教跟迷信摆在一起，他们认为这个跟人呢并不一定有关系，人不需要去找怪力乱神的，什么牛鬼蛇神啊怪力乱神啊这个都是不健康的一种现象。所以是呢中国人的读书分子，这儒家的读书人大概都不信宗教特别是在经过宋明这个宋明乃至于清朝的这个儒家的这个学者们呢大概都是站在这个一个条线上的啊。这个就是影响中国政治的，影响中国经济政治社会的这个主流是那因此呢是中国人大概觉得新宗教是个迷信。那么现代的知识分子跟我们过去师父讲的知识分子有没有产生一些差别呢？还是仍然延续这样的思想？其实现在自从应该是不能说这个从这个第二十世纪开始，应该是从这个二次世界大战以后我们的中国人的文化呢渐渐开放了从西方来的东西也越来越多大家看到西方的人呢因为多半都有宗教信仰，这个都有对西方的宗教，比如基督教天主教多半是有的，他们没有宗教信仰有点奇怪的事而且他们还有很多知识分子都有这样的信仰，是还有日本人
日本人都有宗教信仰的，他不信佛教也有信的 神道教，也有宗教信仰的，就知识分子也是一样。因此呢，在这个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啊，中国的这个知识分子啊，也渐渐的在改变中。是啊，我们下一次有机会再谈。是，谢谢师父开示。那么有宗教信仰跟没有宗教信仰对一个社会到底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也欢迎你在下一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在上一集的节目里面，师父谈到，就说中国过去的知识分子呢，对宗教是多少保持距离，甚至有点排斥的。那么现在的知识分子呢，已经开始稍微有点转变。那转变的原因是什么？它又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师父。师父您好。陈小姐好。是。大家好。师父您谈到就说，现在啊，现代的这个，尤其是自从二次世界大战以后，这个中国的知识分子对宗教的态度略略有所转变，这是受到西方文化的影响。那除此之外，还有没有其他的因素呢？这个我还是要回溯到我们中国的这个文化史啊，这个佛教从印度传入中国的时候啊，是受到中国正统的儒家思想的排斥的，一直到了这个隋唐的时代，经过魏晋经过这个后汉魏晋南部朝，到了这个隋唐的时代呢，这个渐渐的这个儒家的思想啊隐退，而这个佛教的思想抬头。那在隋唐时代，大概两百多年的时间之间呢，这个儒家的思想啊，一度曾经非常的沉寂，那这个佛教的这个思想，佛教的信仰，受到这个上层次，这上层社会、知识分子以及中产阶级的人呢，几乎是全面的这个奉行。因此造成了中国的文化之中啊，变成了儒释道，对，三家就是变成了这个三足鼎立，三足鼎立。可是到了这个晚唐以后呢，这个渐渐佛教的人才减少了，佛教也可以发展到，也可以说发展到了已经到了一个饱和点，已经到了个顶峰状态以后啊，才要走下坡。那么因此到宋开始就是儒家抬头，宋元明，那这个期间呢，佛教的人才就是很少，这一直到近代，到现在民国时代为止，这个佛教的人才始终啊没有出现呢这个是顶尖的一些大师级的人了，但是儒家有很多大师出现了，像朱熹啊，像这个王阳明啊，像二程啊，这些人啊，两位程子哈，那这些人都出来以后呢，这对中国的儒家的思想啊，这个儒家思想得到振兴，对，重新振兴。振兴的原因是接受了佛法的利益，这个佛法的内容啊，得到佛法的滋润，得到佛法的滋润，就是这样子，用佛法营养了他们。用佛学营养了这个儒学就变成了这个就是变成一个文艺复兴。那这个呢，也不能说中国的知识分子一向都是排斥宗教的，也不能这么说。是，至少在隋唐时代还有很多的知识分子是接受这个佛教的，接受宗教的。但是到了现在的这个时代呢，因为中国的文化又变成了很帅，就儒家的这新儒家的这个这个思想啊，这旧国家已经没有办法救。这个现在的文明就是科技，这个就是
所以传坚炮利，这个我们这个拿儒家的仁义道德啊来对抗是没有办法的。所以科技进入啊，我们在中国，那跟着科技一起来的呢，就是啊西方的宗教，是，那就是很多的人去西方留学，那接收他们的宗教，也有很多的人在我们国内接触到了西方来的传教士，他们都是这个是知识分子，对，像这个像李马窦那样子的人啊，到了中国的时候啊，他带了很多的新兴的科学到了我们中国，那我们中国人就喜欢他了，那很多人接受了他的宗教了，那这个中国人知识分子就变成了啊，有一部分的知识分子啊就变成接受宗教，这样子一来呢，说宗教完全是受知识分子排斥的这种事实呢也就改观，那是这是在抗战以前，那么到抗战以后呢，那我们呢这个抗战也就是二次世界大战，对，之后呢这个中国的社会更开放，这个交通啊更方便，对，那个讯息呢传递也是更啊西方文明长驱直入，对对，因此呢中国人就心胸比较开旷，说中国的宗教当然是不好的，他们以为是这样子还是迷信的，什么信神啊信鬼啊，这个都是迷信，那西方来的一个宗教呢是非常干净的，自信的唯一的上帝和神，那是啊最好的，也是非常积极的，中国的什么宗教啊都是消极的，出世的、迷信的，逃避现实的，这西方宗教比较入世、西方宗教就是入世的，他们这个政治啊军事啊经济啊他们都参与，其实就是这一些政治人物经济的人物军事人物都信宗教，因此呢就把宗教带到我们这个中国来了，所以这个呢这是二次世界大战以后呢，基督教一度啊许多许多的人啊再来这个来信，那么在台湾情况也是一样啊，为了当时的社会这个很穷困，他们带的就是面粉啊牛奶啊或者医疗的这个技术到了我们台湾，那我们台湾在这种情况下呢一下子啊在乡村偏僻的地带或者是呢眷村之中，他们都需要这些东西，是，那因此宗教也就被带到啊我们这个社会来，所以曾经一度啊这个基督教是蓬勃的发展非常的快速，是，谢谢师父开示，那么也欢迎您呢在下集里面继续来了解台湾宗教发展的这个沿革。